各位同学大家好，今天有一个朋友跟我发来私信，是关于他有一个不太能理解的困惑，就是为什么官方的小船模型它的打印效果也很好，速度也很快，但是到了我的手上，我打印其他文件参数就感觉不是很好，是不是厂方隐瞒了什么？是不是厂方故意躲着我？我后来跟他说了，朋友你不要误会，厂方既然把小船打好了，他肯定会在给你的切片软件参数里面把它调校好的参数原封不动的给你，他肯定希望你在买了以后少去找他麻烦。但问题在于小船模型测试它有一个很大的这个迷惑性，就是小船模型测试它适合标高速，它确实来讲可以有一定的逃课的效果。什么叫逃课的效果呢？就是在座的各位朋友一定要心里有数，就是有些朋友产生了一个错觉，说打好了小船就打好了所有模型，这万万使不得。因为当你一个模型比较小的时候，比如说我在这边搞强度，我在这边搞的是支撑立方体，然后我再进行就是切片完成以后，我发现在厂方原先给的速度上面，我的这个填充虽然很多，但是我可以标到500、300、500没有问题。然后呢，外壁啊、内壁啊标个200、300没有问题啊，打的也很好。但是我给你看一下这个东西，这是一个工作台，大的立方体，整个面积全部打满。如果你打这个整个打满，满坑满谷的去打的话，你告诉我说，你这样进行打的时候，打到这种类似这样的填充度，你觉得小船的这个速率，内部填充干到300-500，它撑得住吗？我告诉你撑不住的，肯定撑不住的。就是启航的 KP3S 它那个悬垂臂打印机，它的填充即便是打小船它也标不到300-500，它也就是200-300的样子。但是200-300的情况下，它去打这个满坑满谷的这个填充，我告诉你很大程度上会出现破片，它的这边几处会跟不上，它会毛掉，它会出事儿。真的不开任何玩笑的告诉大家，真的会出事儿。这就是工况不同。你在打小船的时候，其实表面上看你是在打300-500的填充，但事实上它的挤出机有充分的休息时间，它打到一个部分它很快就停下来了，它的挤出机能反应得上去，它打的长度不像我们打刚才那个工作台那样满坑满谷的去打，它比如说打到这边的时候，它其实就走这么短短一条线，走完以后它就会立刻停下来，然后可能空驶啊、移动啊到其他距离，它没有你想象当中那种负担那么大。但是打到这个工作台的时候，对不起，你看吧，它将会全程拉一条很长的线，不停歇，可能拉这个线的时候，拉到中间一部分的时候就会停下来，就有些东西跟不上了，就拉不动了，它的挤出机就要歇口气，它就直接强制开摆，就躺平了。这就是为什么有些同学说，哎，为什么我打这个时候打得好好的，前面打其他的文件都好好的，为什么在这个地方出现了断线、珊瑚化，出现了各种磕磕巴巴的情况，甚至出现整个面是破的，破了一个大洞？为什么？就是这个样，就是这样。你的挤出机它跟不上了，你打小的它能跟得上，你打大的它不行，它就要进行什么降速，不降速的话根本不行。所以说像启航这个悬垂臂的，它这个 V2 版本，你别看它是加上了线轨，并且所有的武装全部起来了，并且它的挤出机已经进行了极大的优化，也尽可能的做到了独立设计啊，尽可能的做到比较好一点。但是它的极限是有的，它的力矩再怎么大，你的速度飙到一定地步，它有可能会撑不住，它有可能会挂，好吧。所以说你会发现我在它的这个原有的基础上，我进行了降速处理。同样像我的启航的 KLP1， 我给你看一下我的这个设置参数。为什么我的外墙只有40？是因为我在打一些丝绸的耗材的时候，如果你打的外墙高于40，你飙到200的话，你会发现打出来的完全是哑光的效果，你就想想吧。所以我要希望打出漂亮的那种丝绸的，看起来皮卡那种效果的话，那肯定是要降速啊，这是有一个大佬陈豆造物提醒我的。然后呢，内墙你可以标快点，因为内墙你看不到呀，包括吸收填充和实心填充方面都要进行全面的降速调整。为什么我降下来呢？因为我在使用启航的这个机器打的时候 KLP1 的时候，我打的是武士刀这种东西，虽然在XY 核心架构情况下，稳定性要远远比 R3 和这个悬垂臂要好，但是我要的是什么？成功，我不要什么刺激，我要保证的是100%一定能打赢。所以说呢，我会把顶面和底面进行一个什么降速处理。而大家看到的是我自己使用的是悬垂臂这个 KP3S V2 这台机器，我在打武士刀的时候，我顶面和底面降得更低，为什么呢？稍微速度快一点的话，只要平台稍微不沾或产生些许的形变，对不起，你就等着那个武士刀的刀柄部分，它那个最后那个封顶那一部分它会飞掉，这是长期打印死伤无数换来的血泪代价。然后你们可以看一下我的这个启迪，你就会发现我的启迪这台机器，它的填充顶面底面填缝就要远远要比我的 KLP1 要好。为什么？它的挤出机更加强大，然后它的整个的用料堆得比较大，所以说使得我的所有的参数可以进一步的飞升。所以启迪这台机器为什么有人讲它稳？37公斤啊，它包装有37公斤，好像是最后拆下来机器是在34公斤还是35公斤左右，相当的沉。所以它的顶面和
接缝方面我可以速度快一点。我测过打这种满坑满谷的大的这种工作台的话，我给我学生打过，实心填空和稀疏填充可以调整在200到150左右，可以调相当好。其实这个实心填充打到180也是能反应过来的。你从它的310的对角线，从这个对角到这个对角，你放心让它打，相当牛逼的，相当牛逼的，它可以不断线的，它的挤出机真的很强力，然后一直打，我连续24小时曾经打过一个工作台，最后的表现效果很不错，很不错。不同的工况，不同的模型，你要匹配不同的参数。像我在这里面，你看到我做了多少匹配？我做了多少匹配？做了好多匹配。关于启迪的，我有启迪的匹配；关于 KLP1 的，大家看一下 KLP1 这边我有 KLP1 的匹配。关于 KP3S 的，你每一套参数根据你不同的模型，你切不同的参数，这就是用金钱堆出来的生产经验。我愿意讲给大家听，但是你能不能听懂？你能不能感同身受？这就是看个人的领悟了。包括有些人他属于那种看都不看你的视频就要在评论区里面乱喷的，那这个人他最后肯定是自己玩自己的了。所以我在这边明确告诉各位朋友，一定要注意的是，打完小船的参数，你可以作为参考，你可以作为分析，但是你当打到大件的时候出现问题的时候，你不要以为是你设备出了问题，你要考虑你的参数是不是有问题。参数怎么办？最大保险程度考虑到降速，然后降速到一定比例是去适配。我再说一遍，高速机时代的到来并不代表我们全面迈向高速，而是指我们将机器的上限提高和下限进行优化，使得我们原先打一个件可能要有30%到40%的失败概率，而我们现在有了高速机时代以后，机器整体品质由原先的我们的50%的预装率达到了95%的预装率，并且使得机体框架由原先的拧螺丝变成了焊接框架，甚至焊接加强框架，甚至是焊接加强加重框架，使得你整个的这个机台要比以前要厚实了不少。厚实不少的情况下带来什么呢？我们底线下限厂家的和玩家功能环境作用上进行了提升，将我们的打印品质和失败率进行进一步的缩减，而我们的速度整体来讲又可以提高到一个档次，但不是很高，有些地方你要进行降速，你要进行调整。以前如果你按照30、40、50、60的速度去打的话，你打24小时，中途只要出现一个意外你就得挂。现在你可以以80速、100速、200速的速度去打的话，你必然缩短时间，你的成品率高，然后你的质量还可以得到一定的保证，这就已经相对于以前要幸福很多了啊！我说话就这么直接。当然有些朋友说，那你怎么不上拓逐呢？没钱啊，就这么回事。我现在就是用我的生产经验去堆我的这个技术，然后把我的技术用在我那一堆破烂身上。可以告诉大家的是，我现在半个实验室的设备，要么是我的校友会的学生凑，你凑100，我凑100，然后呢最后有一个1-2千，然后呢我们就抓紧时间上一台设备。因为我可以明确告诉大家，今年4月份我开了一个世纪公开课，做了 3D 打印，我们的整个实验室里面只有4台设备，我们现在实验室里面有12台设备，这12台设备我要保证它每台机器要开机，我几乎要废寝忘食的再工作3个月，然后等到今年年底的时候，或者到明年的时候，我们要再开一次世纪公开课，这个时候我们整个机房里面有12台设备，我们就可以开一个主题活动课，就这样呀。你要我考12台拓逐，你还不如直接把我墙壁算了，量力而行。这就是我在最后也坦诚的跟在座的各位朋友说一句心里话，3D 打印机这个东西就像我们只买来的一个帮手，它就像我们的宠物，也可以像我们的孩子。当他们在展示柜里面由其他 UP 主进行展示的时候， UP 主的想法肯定是按照厂商的需求尽量展示它最美好的一面，快速的一面，强大的一面。但是这个东西买回家以后，你要把它当做自己的亲人来看待，能做什么不能做什么，你要量体裁衣，有教无类。他能做到什么地方，一点点去试出来以后可以了 OK 了，能凑合闭眼，能够凑合就凑合。为什么？机器到你手上它就在不断的折旧，它总有要坏的那一天，你就要保证的是在它坏之前尽可能让它以最适合的最保险的帮你进行生产我之前有做过视频说过的，玩 3D 打印机的人他是 3D 打印机的红牛，他们只是表现特殊工况和极端速度下挑战，他们去折腾打印机不是因为打印机坏了，而是因为人家打印机是好的，他要测试一个极限参数，他要表演，他要秀。而我们是搞生产的人，我们只要保证机器不坏的前提下，尽可能在它的合理范围内把它的参数调到一个合适的地方，从小船的这个误区里面摆脱出来。打好小船只是千里的第一步，表示的是这个机器有一定的素质，但是最后我们能用这个机器去做什么，是打一个工作台，还打一个雕塑，打一个塑像，打一个球体，还是什么其他东西，需要我们自己再去进行分析，再去进行思考，然后最后整体的把这个东西完成掉。包括这里面我给大家讲一下，比如说我要打这个工作台，我肯定不可能选择是闪电填充，我一定会选择什么，要么是支撑立方体，支撑立方体是最省事的，也是最省料的。自适应立方体也可以，自适应立方体会多费一点料。然后如果我希望打得保险的话，我会让它35%重，这会很多，价会贵很多，但是你会发现它自适应立方体切片出来以后，它的漂亮，它真的很漂亮。就是你会发现，你看一下它的顶面的时候，你会发现它很密集，看到了吧？它很密集，它会保证你的顶面一定会很好，而且一般来讲打到这个顶面的时候，我会再加到5到6层，保证它的这个顶面一定会比较光滑一点，我不会允许它的顶面出现破片。
或者是这样的话，我会打到正正大的，我一边会打到六层左右，然后我底壳会再加一层5层，为什么呢？因为底面我们看一下，底面切片的时候，它的表现是比较特别的，看一下啊，看到了吧？底面的话一开始比较密集点，然后这个样子，支撑立方体是这个样子。如果你要点支撑立方体的话，它会变成另外一个样子，你就知道我为什么底面会打个就是要打5层。来看啊，走，你看到了吧？看到了吧？像这种情况下，你底面的话，你打厚点是有好处的。为什么省料？省料就在这个地方，看到了吧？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你的壁厚一定要调到3层，如果你的壁厚是2层的话，很有可能会造成你的这个填充物会贴到你的壁上，你能看出来。但是如果你打到3层的话，一是保证它的强度，第二个是可以保证它的这个填充啊是可以在里面的，就是在里面不会让你在外面看出来。总体的打印，甚至包括你的这个边角要怎么样进行调整，我后面单独再做一个视频告诉你。防止翘边，不是我们使用这个切片软件里面有个叫圆盘进行检测，我告诉你们别上当了，这个圆盘效果不怎么好，防翘边没有什么大用，我是不会用这种圆盘的。这些东西都是生产经验，我在另外一个视频讲，因为这个视频讲的时间有点太长了，好吧？所以说有些特殊工况，有些朋友打特殊的东西，如果打不出来打不好的话，你可以跟我说一下，我今天在这里面做个思路启发。我们一定要量体裁衣，有教无类，选择适合的，让自己的机器在一个最适合的工作区间工作啊。参数这个东西是要不断的去调的啊。我唯一有的比较好处就是我这个人在24小时不断的打印，冲锋在路上，这也就是我在 B 站上存在的意义。谢谢大家，谢谢。